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是排容原理哈。那排容原理就是取舍原理，好，这个非常常用。那你会了以后，很多东西在讨论就会变得比较简单。好，第一个情况呢，他说两个集合 A 跟 B 啊，它要取它这个 number 啊 n of A 连级 B 就是 A 跟 B 连级的个数。好，那什么叫 A 跟 B 的连级呢？如果集合 A 在这里，集合 B 在这里，它的连级就是这全部，就是要求这个全部的个数。那我们其实可以用面积来看，就求这样的面积啊。那这样面积要怎么算呢？好，那这样面积其实我们可以用怎么样？用先把 A 的算一算，然后再把 B 的算一算加起来。好 ，A 跟 B，A 的算一算 ，A 的个数啊 ，number 就是n of 就是 number 的意思，就是个数了哈，个数。好，就是求 A 跟 B 连级它里面的元素的个数。好，那元素的个数，你就是这一块的里面它有几个，然后再加上这一块里面有几个。哎，老师你这样加会怎么样？重复了这一块，中间这一块多算了一次，那多算一次怎么办？减掉就好了。好，就是你把 A 的个数加上 B 的个数，就减掉中间这一块。那这一块当然就是 A 跟 B 的交集。好，减掉 A 跟 B 的交集，哎就好了。这很简单、很自然的想法。你要算这个的面积或者里面的个数，那就把这里面的个数加这里面的个数，然后这里从多算了一次，就把它减掉。在国小那个算面积就有了嘛，好，是不是？大家会吗？好，所以 A 连级 B 的个数要怎么算 ？A 连级 B 的个数要怎么算 ？A 的个数加 B 的个数再减 A 交 B 的个数，好 ，A 跟 B 交集的个数，这样会吗？好，没问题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三个的。那如果有三个集合呢？A B C 在这里，那你要怎么样算？哎，刚才讲的就是这全部外面 A 连级 B 连级 C， 这样这里面的个数有多少？好，那第一步还是一样，我们先把怎么样 A 的算一算，再加上 B 的。再加上 B 的，然后再加上 C 的。好，我们先看到 A 跟 B 跟 C 如果通通加起来，会有一些重复的，重复的要怎么样？减掉。好，所以你要减掉的是，以这两块来看，你就会看到有一个什么 A 跟 B 的什么交集是你要减掉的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 A、B、C 三的个数，三块面积加起来，要减掉这个重复的部分 A。跟 B 的交集的部分要减掉。同样的，如果你看 B 跟 C 的话，那它也会有这种情况，也是这一块跟这一块有这一块重复，所以这一块呢也是必须要去减掉的，这一块也是必须要减掉。好，所以又要减掉 B 交 C。同样，你看 A 跟 C 这一块也是重复了，也是要减掉。好，那减掉这三块，我们就发现有一块好像被减的比较多次，哪一块？中间这一块，那我们要问说，中间这一块到底要加几倍还是减几倍呢？再要怎么处理呢？还是不用再处理了呢？它会刚好呢？好，那我们就来看哦，看这里，注意看，我们要算这一块，这全部的每一个地方都只要算一遍就好，像这里这一块只要算一遍，因为它只有 A 有包含到这个，所以你在算 A 的时候，它就这里算了一遍，其他的我们讨论的后面都没有任何一块会牵涉到它。所以它就是一遍加了一遍而已，那这是对的。好，那这个也是，那这一块呢，因为 A 跟 B 同时有两次，多了一次，所以这一块是要把它减掉一次的，所以这一块没问题，把它减掉一个 A 交集 B， 那就 OK 了。所以这些都已经 OK 了，包含这个，所以剩下这一个，那这个只能算一次哦。那我们要看看它现在算了几次，注意看 A 的时候，它是不是算了一次正的？ B 的时候再算一次，它是不是已经变成两次了 ？C 的时候要加上一个，是不是它加了3次？可以吗？然后再减掉 A 交集 B， 是不是剩下2次？要减掉 B 交集 C， 又扣掉1次，又剩下1次而已了。再减掉 C 交集 A， 又扣掉没了，所以这个刚好全部被加减，它就不见了。不见了怎么办？加一个回来就好了，所以1倍就好了，不用2倍哦。
有没有问题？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个公式就这样子。好 ，A、B、C 连起的个数就等于 A 个数加 B 个数加 C 个数，减 A 交集 B 减 B 交集 C 减 A 交集 C， 再加上 A 交集 B 交集 C 的个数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